接下来看到这景象也是吓坏游客。台南武圣夜市有一座摩天轮，昨天意外倒塌，倒下来的时候直接砸中业者的小货车，幸好当时距离营业还有一段时间，没有人因此受伤。面对意外，业者就回应是强风导致的，但是警方已经介入调查，要厘清是否跟施工不慎有关。 小货车前挡玻璃碎裂凹陷，天外飞来横祸，砸下来的东西竟然是摩天轮车厢。一个车厢砸车头，另一个则直接命中正上方的帆布铁架，凹成了一个 V 字形。换个角度来看，达2楼高的摩天轮直接倒地。这里位于台南武圣夜市，什么原因竟然会整座倒塌？因突然刮起大风，造成摩天轮倾斜后倒塌。 砸到自家的小货车毁损，满载玩偶的小货车被重压，车头、车顶跟挡风玻璃几乎全毁。所幸事发当时也是还没有营业，没人因此受伤。但到底是刮什么怪风？风力也太强了，能把整座摩天轮给吹倒。根据中央气象署的资料，28号下午，台南市北区确实刮起6级阵风。执行任何拆卸工程实施，请注意安全。若有发生事故， 请第一时间报请辖区派出所处理。摩天轮业者本来想趁着晚上商家营业前趁早拆除，没想到下午一阵强风，整组撞得歪七扭八。不过警方也将着手调查，厘清拆卸过程当中是否有其他施工不慎的原因。不然，如果上头有人在游玩，刮个阵风就倒塌，事情就大条了。记者杨华台南报道。